大家好，今天很高兴给大家介绍一下9月重磅新品啊，易超限量版金樽2代钛轻版金樽，采用的是钛合金打造，非常精致，非常漂亮啊！大家看一下这款轮子，它是在1代的基础上跨度减轻了20克左右，手感一流，手感颜值都是最好的。然后它采用的是易超最顶级的变形金刚结构，专利双磁盘啊，它可以作为不带缓降的轮子使用，海阀、桥阀、重铅缓降的磁盘使用，直接吸上去就可以了。然后缓降可以缓到25克，60B， 重铅缓降可以这样说啊，目前没有任何对手。然后它要换磁盘，它可以拔出来，直接换这个微纤磁盘，直接吸上去就可以了。微纤磁盘1到2B 都是完美缓降，支持个人高端私人定制啊，定制自己专属的 logo 和名牌。然后还有专利速显、专利磁盘，视金无瑕，品尊奢华，易超钛轻版金樽2代。好，谢谢大家。